鼎盛的这个毛的状态。妈，打眼一看，这个尿了都。刚才那放在那儿让你尿不尿？那你自己嗦了一口来。咦，爸，这怎么下水？还毛还没说。哎呦，拉了，怎么还有屎啊？来，预备，你先站一会儿。哎呀，2颗，好。啊，真香！哎呀，你别动啊，我先简单冲一下子。出师未捷，屎先拉，尿先尿。不行啊，不能直接洗。这电光火石之前，我思考了一下啊，我把中间底下全剃了啊，这直接给你们略过了啊。它必须得梳毛，要不然我上完去以后，它全身就全打结了。这崽，人畜无害的样子。哎，没事啊，没事，先梳着啊，反正肚子也不用梳了。啊，不跟你们废话，好多尿味儿。1 hour later， 那个不是我不梳尾巴啊，我等它尾巴干啊，顺便我又把它全身又梳了一遍，这才是它鼎盛的这个毛的状态，就是肚子底下剃完之后，它还有梳这么多。哎，这个尾巴呀，辛苦你了，老伙计。哎，拉丝儿啊！这个乖乖，你可别甩啊，你也别跑，好不好？急眼了，急眼了啊！没事啊，看看吧。哎呦我的妈，全是带尿的啊！这么老厚一个，歇会去，他也歇会去。我们先把这个电脑毛收了来。啊，嚯，真猛啊这个量！正好给你们看一下我们的新员工德尔玛旋风吸尘器 G30， 它的3万帕超大吸力，一推一拉干干净净，还有140度超大广角滤光，躲起来的灰尘全部见光死。双侧贴边 U 型口配合前吸口，边边角角也能轻松拿捏，还有多种刷头，适合各种场景，一台能干4台的活，吸尘除螨边边角角随手吸。哦，店里平时猫毛太多了，普通吸尘器根本顶不住，这个里面是斜面锥形设计，一转起来就像龙卷风，高速离心力把灰灰的猫毛全甩到尘袋里，干干净净不卡毛。3升的大尘袋赶我手臂这么长了啊，几个月都不用换，省心的很，完全不脏手。主要整机还有9重清滤系统，能高效过滤99%的花粉、尘螨等各种过敏源，还有 SGS 和难得双权威认证，这些鼻炎患者终于可以呼吸自由了。说真的，猫毛敏感的真的需要人手一台。那个，等一下我找个猫啊。哎，逮到了，其实也不需要逮啊，乖得很。哎我的妈！哎，这个尿味还没干呢。剪指甲，剪完指甲直接洗。只有养长毛、超长毛才知道我为什么这么剃啊！快，我忍不住了，赶紧下水来，宝贝儿。因为它这个全身沾了尿啊，所以它不对，半身沾了尿，它没有办法用常规的办法去油，只能用这个了。预备。啥呢？你说啥呢？我听不懂啊！赶紧接着洗。哎呦我的妈呀！最近这个腰伤刚好啊，最后一步了，弟阿妹，给你点唯美镜头啊！泡完了，傻了吧唧的。他真的是从洗的开头喊到了结尾。哎呀，都是小女生嘛，没关系。预备走。喂，好好唱。哦，对了，看到没？这就是洗完了以后啊，得劲儿，它舒服了，不像前面那么抗拒。这是第一回见英吉拉长相在我这儿这么乖的啊。那还说啥了？来吧。哎呀，还给他踩奶，哎呀，还踩着，上链接来。